姥姥，我要吃大龙虾。你这小子，我到哪里给你搞大龙虾？我不管，我今天就要吃。你小子越来越不懂事了，给姥姥等着。小杨，快点走啊！小杨，小外甥要吃大龙虾，只有拿你换了，别叫了，多吃点啊，多吃点啊。姥姥，我家那只羊呢？拿去给你换大龙虾了。姥姥，羊跟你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说换就换？你不是要吃大龙虾吗？姥姥给你做。姥姥，我想那只羊了。你小子，姥姥做出来看你还想不想？咦，这还打不开了。小外甥，把锤子给我拿过来。姥姥，你鞋怎么破了？啊？我在识货给你买双鞋，上面可以全网比价，便宜又好看。最近还有活动，还可以抢红包呢。小外甥，快来吃呀！啊！嗯，好吃。抖音。